公你好。啊，你好。想讲，我来唱一条迄个客家流行歌曲。哦，客家流行歌曲，这真少人，真少人，这个表演呢。这个唔知咩个称呼？叫胖妹的应该。胖妹，哦，胖妹唱《异乡客》，来请。把歌词念一遍哈。啊哈。水是故乡甜，山是故乡青，浪迹天涯游子心，常忆故乡人。月是故乡明，是故乡亲，异乡做客有几年，难忘故乡情。为了重重的理想，为了白发的爹娘，我要奋发图强，我要埋头苦干，期望早日成功，早一日功成名就，引还乡。阿姨，这歌词用赶快，好，我请一段的哈。来，请。水海故乡甜，山海故乡强，龙江天涯游子心，总忆故乡音，夜来故乡明，黑故乡亲，异乡做客有几年，难忘故乡亲。为了重重的理想，为了白发的爹娘，爱爱奋发图强，爱爱埋头苦干，期望做一年丰盛明秋，衣锦万乡。好，谢谢。哇，感谢你，胖妹。好。